好了，天上火，云中电，半空雷，船底木。这个船底木啊，我就怀疑他有没有写错。其他的朗朗上口，一个电，一个雷。然后佛灯火里面是看不清了，卧香炉、观音莲、达摩树。也很有韵味儿。那么，当然，炉火是那么一个响啊，其他的是树跟莲，都是提到佛都是佛家的人物。霹雳火，风火雷、水中火、余光火、风雷火，风雷火感觉好像还是在空中啊。水中火就下来了，余光，它这个好像一个余气、主气、本气，然后中气、余气的感觉，回光返照可能也会很厉害吧。山头火、木炭火、纸中烟、蜡烛火，感觉这几个好像没有那么旺啊，跟这个山头火山爆发来讲没法比。姑且听之，姑妄听之。山下火有真阳火、金雷火，还有火中鹅，飞蛾扑火啊，这个就感觉比较悲壮。但是这个事情呢，大自然来说比较小，这个像真阳火、金雷火，怎么搞？炉中火，然后也有个木炭火，这又是重复了，我就怀疑这个版本有没有错啊？他们还有说有120纳音的，我回头再找找看，这个怎么还会有其他的呢？然后九族乌，乌指的是太阳啊，炉中火，灶台火，这就是炉中火、木炭火，这很好理解啊。然后，城头土呢有悬空沙，峭壁岩，还有断垣土，垣一般就是指一个围墙了。那屋上土呢就有瓦砾土，就是砖房檐的瓦，这个很好说。覆砖沙还有沉岩土就是。盐就最后一个瓦片吧，就马上抵达水的这个地方，覆砖沙，都是砖墙砌上来，这个很合意啊，就放土，取名字取得好，我们只能这么说，好理解的就好。壁上土有厚德土啊，厚德载物，伏巨土，还有一个旧本土，这个一般的。谁理解啊？你给大家讲一讲。旧本返本归原，福聚还要聚福，这个可能墙上你贴一些装饰画也就算了吧大邑土中有包括雨中沙、沙漏沙，还有碗中沙，在这个怎么会有碗中沙？很难搞。路旁土里面有墙上泥、瓦上灰、随风沙，这个里面有很多就是像暴风一样随风飘扬这种天上飞的呀，就比较多。你这儿还有一个沙中土里面有岸头沉，有叶上土，有碎石沙，实在不知道该怎么一一去详细的去解释啊。总而言之，我们就望名生义吧。沙中土呢就在沙中路旁土在路旁，大邑土是吧？壁上的有屋上的有城头的，大邑是奔跑这个驿站的这种随风飞的炉中的山下的山头的霹雳就这样。涧下井水大溪水。